今天我们要开箱的就是万波 Mojart One Pro AI 投影机。在产品的侧面，我们可以看到这次 Mojart One Pro AI 投影机所主打的其中一个特点，那就是它超大双8瓦低音声波磁浮音响。而这个磁浮音响也真的不是开玩笑的，表哥也准备了几个场景来给大家试听看看。Half a billion people from every known species in the sea. If we lead, the seven kingdoms will follow. 搭配高品质显示晶片，可以达到原生 Full HD 1920x1080的高清画质，同时更可以解析 4K 画质的影片，看起来画面就是非常的细致，观影体验也能超级爽快。而在显色方面，透过画面测试也可以发现它整体颜色显色上非常好，颜色足够鲜艳，明暗度对比也十分清晰，再加上足足有900 AMSI 的透亮度，不只是关灯的时候在房间看颜色超美，就算在早上室内，能见度还是非常的不错。也让这个产品不管是早上还是晚上，都可以随心使用，随时享受。嗨，我是表哥。最近随着中秋节、双十节这2个节日到来接着又是年底的双11、圣诞节和跨年，很多人都开始筹备自己的聚会和活动。也因为这样询问投影机该怎么买的人也比之前变多了。和之前一样，表哥第一句话就是要问主要场景是要户外还是居家使用。通常如果是不带充电功能的，或者是体积上口袋装不下的，我都会将产品定位在居家使用的场景。但通常这时候就迎来第2个问题，有没有音质好一点的可以推荐？其实这个问题真的是千古难题。主要是因为基本上音质要好，跟扬声器的大小一定是成正向关系。但最近流行的家用微型投影机附带的扬声器很小，音质真的都不太行。也因此要找到一个自带好音效的投影机还真不容易。但最近我发现了我前阵子开箱的网络知名品牌投影机，忽然又出了另外一款进阶的型号，而且是声音、影像甚至软体和性能都大提升的全新版本。开箱用了一阵子，真的是惊为天人，甚至还用它来举办活动，表现都非常的优秀。今天我们开箱来介绍给大家看。今天我们要开箱的就是万波 Mojart One Pro AI 投影机。首先，我们直接来看看这台万波 Mojart One Pro AI 投影机。这次这台投影机一拿出来，真的会先吓一跳。在体积上，比起过去的万波投影机产品都大上一个 size， 加上同样有点体积的55瓦电源线，可以很明确的发现这一代万波 Mojart One Pro AI 投影机在设计逻辑上的确是属于室内机种。产品上方有一个按钮，这个按钮就是产品的启动关闭键，可以非常直觉的一键就打开商品来使用，用起来很顺手也很简单。开机后就可以使用产品专用的遥控器来操控。这边呢，我们后面再来详细介绍。在产品的侧面，我们可以看到这次 Mojart One Pro AI 投影机所主打的其中一个特点，那就是它超大双8瓦低音声波磁浮音响。而这个磁浮音响也真的不是开玩笑的，表哥也准备了几个场景来给大家试听看看。Half a billion people from every known species in the sea. If we lead, the seven kingdoms will follow.瘦子，你是顽童 MJ116的成员之一。你们当时在取名的时候，为什么是你叫瘦子，而不是大圆叫胖？不管是在看电影的震撼音效，还是流行音乐的精细人声，整体的表现都超好，从高音到低音的表现也都很优秀。不像市面上很多其他同价位的家用投影机，基本上 Mojart One Pro AI 投影机已经不需要再带一个额外的蓝牙喇叭，也省事超多。在产品的正面这边，我们也可以看到它的镜头，这一代镜头一样承袭万波一贯的设计风格，采用 LCD 投影镜头设计，同时也升级成5片光学曲面的高聚光光学镜片，整体成像也更清晰、更美观。搭配高品质显示晶片，可以达到原生 Full HD 1920x1080的高清画质，同时更可以解析 4K 画质的影片，看起来画面就是非常的细致，观影体验也能超级爽快。而在显色方面，透过画面测试也可以发现它整体颜色显色上非常好，颜色足够鲜艳，明暗度对比也十分清晰，再加上足足有900 AMSI 的透亮度，不只是关灯的时候在房间看颜色超美，就算在早上室内，能见度还是非常的不错。也让这个产品不管是早上还是晚上，都可以随心使用，随时享受。当然，产品好听好看很重要，但好用好操作也是超大重点。这一代万波 Mojart One Pro AI 投影机在界面和功能上也是通一口气大升级，系统使用 Android 11作业系统，同时界面也改用正版的 Google TV 系统，不只是整体系统和 UI 设计，在使用上更加顺手，操作更快速。Google TV 支援的上千种 APP更是直接可以套用在万波 Mojart One Pro AI 投影机中使用，而且连我们最常用的 Netflix、Disney Plus 和 YouTube 都是正版授权，用起来也更稳定，可观看的画质也更好。
还不仅这样，要说到 Google TV 系统另外一个好用的地方，就是支援语音输入这件事。透过专用的遥控器啊，我们就可以在使用时透过语音输入，快速的搜寻想要看的影音，超方便。我要看鸭嘴兽表哥。OK， 这边有一些影片。另外，透过专用遥控器，我们不仅可以快速开关机、操控产品，还可以透过快捷按钮直接开启常用的几款 APP， 使用起来可以更快速、更顺手。在投影画面校正部分，上一代万波 New T2 AI 投影机的自动对焦和自动上下提醒校正已经很令人满意了，但这一代 OnePro Mozart One Pro AI 投影机依然再次大升级，不仅可以自动对焦、自动上下提醒校正、自动左右提醒校正，甚至还有自动避障投影的功能，说是人眼 AI 系统一点都不为过，因为它真的就是透过前方这个辨识镜头来侦测画面，进而做出最佳调试，不用再手动对焦，也不用再手动4点调整梯形，就是非常的好用。最后多媒体的输入部分，产品后方也依然和万波的一贯风格设计相同，有一个 HDMI 和一个 USB 输入口，可以透过 USB 来读取影音档案，也可以透过 HDMI 连接笔电或者游戏设备。900ANSI 亮度的画面游玩起来非常舒适。当然，如果是想要透过手机投放像是 YouTube 这类 APP 影片上投影机看，产品也支援了 Chromecast 无线投放，只要轻点手机上的投放按钮，就可以轻松连接投影机来播放。在家使用，只要手机快速浏览即可选定影片播放，顺手程度和连接反应速度都非常令人满意，也是我一般在家最常用的投放模式。在各家投影机在售价、尺寸、显示性能上都相继遇到平衡瓶颈的时候，万波 Mozart One Pro AI 投影机就像一道强光，哦不，是吸到一代900ANSI 的强光袭来，不执着在没有意义的体积战，而是加强了自己显示技术，增加了显示亮度之外，再大大增加产品的音效性能，用2个8瓦外置声波正音磁浮扬声器，彻底闯出了声音这个特色市场。再加上超聪明的全自动对焦、全方位贴形校正和避障显示，跟 Android 11和正版的 Google TV 系统，让整个产品啊不只是超好听、超好看，更超好用。目前呢，在同价位可以说是无人能敌。如果你也想要寻找一个好用又拥有好声音的家用投影机，那 OnePro Mozart One Pro AI 投影机非常值得推荐给你。OK， 那如果对于投影机的开箱还有任何问题，都欢迎在影片下方留言，也记得要订阅表哥的频道，开启小铃铛，帮我按赞，支持表哥做更多更好的影片。那我是表哥，我们就下周见喽，拜。